因为大家想到的，不管是烧柴炉啊，或是这种烽火台类似之类的这种烧的东西，其实第一时间应该都会觉得，就感觉它都蛮大的，对，就是很大很重，然后不好带。也是比较硬派一点这样子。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的这一款烧柴炉呢，其实我觉得它是真的很特别，就是说它是真的很小。真的，它的话就是长宽高只有22乘13.5乘16。对，其实它的大小的话，其实你看它高度才跟手机一样，它的长度其实也就是比手机再长一点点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它其实就是真的是很迷你，真的是非常的迷你。它绝对会比你想象的还小。对，看照片的话看不太出来。看照片真的看不出来，真的是一收到你就觉得哇靠，太可爱了，就是真的是很精致的一个东西。它重量的话是2.1公斤。重量这个东西其实是比较而来的。就是说，大家都拿它去跟一般的烧柴炉去做比较，因为其实你一般烧柴炉随便都是几十公斤都是有可能的。对啊，真的。这边的话也特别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它其实你买了之后，它还有一个这样子的收纳包。我觉得2.1公斤你这样子带，我真的觉得其实真的是不会很重。女生体也很 OK 啊。对，那其实它的材质呢，它就是钢铁跟不锈钢的结合的一种材质。所以说其实它的耐热也是完全都没有问题。对，然后再来，大家也可以看到它前面有一个橱窗的感觉的这种陶瓷玻璃，耐用度也是完全没有问题。这样子，大家可能也不用特别去觉得说它可能会破或干嘛的。对。那在简单介绍完就是它的一些各项的特性之后呢，我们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说我们这一次去露营的使用它的这个心得。那首先第一点呢，我觉得大家可能要有一个感觉，就是说其实因为它的定位其实不是一个超级专业的烧柴炉，我觉得它还是比较气氛，然后休闲一点的性质的。它的这个烟囱这设计，其实它这上面其实是可以煮水，可能可以拿来煮水。因为它的火有的时候假设你没有这么旺，你的水壶放在上面，它其实也可以保温。对，所以说其实它就是不止有气氛的话，我觉得它就是它的实用性也是还不错的。那如果你没有想要拿它来烧柴的话，也可以像我们这一次这样，就是可能带一些小蜡烛啊，然后因为女生其实露营还蛮常喜欢带蜡烛去那边点，就是反正就是有味道啊，然后还有那个火烛就很疗愈。但是因为像带蜡烛最麻烦就是很常你去那边，因为可能在那个环境风比较大什么的，然后你有可能就要一直专心的顾着，怕它如果倒了就整个就烧起来之类的。像它这样的设计的话，等于你的那个蜡烛可以直接放在里面，然后你也不用担心它会有一些什么倾倒啊等等的问题，就有一个像是在展示你的蜡烛的感觉，看那个火焰，感觉很疗愈。甚至其实有些人可能就是把它放在家里。对啊，它其实放在家里当装饰也很美。像我们家也是，就是我常常都会希望可以有一些我们在露营的东西，也可以放在家里面当装饰品。对，那像是这款，其实它就非常适合。对吧？你就是放在阳台，你放在某个层架上，平常就放着，我觉得那都是非常好看的。好 ，OK， 那大家最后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也希望可以帮我们按个赞，然后留言、订阅支持一下我们。没错。好，谢谢。